美国军火商瑞信公司进前一年的武器介绍灌水，和美国司法单位起诉，咱国嘛是受害者之一。加在经过国防部成功呢，从拜三的时阵，伫这个52亿款项拢甲约回来。为了提升这个国防预算占总预算的比例，以符合美国要求，体会注意严德发认为讲，若有需要调整，会尊重行政部门的决定。 国军由标枪飞弹、甲爱国者系统以及洛杉矶的普罗教为雷达，组成坚强的防空阵地。严格进前所压出制造商瑞信公司将广告的介绍牙关，台湾也航空盘啊。是讲国防部配合美国的司法部门作业，瑞信公司认罪，老尾伫拜三将加赔52亿吐出来，纳入咱的国库。国防外交委员会的这些立法委员，我们的这些包含我们自己跟我们的办公室都必须要更加的谨慎来看待每一个预算。在经过的这样的一个项目，我们要非常的谨慎，因为每一个细项里面，在做购买的一个程序上要非常的清楚。预算关系到国安议题，钱别当偷借开。 是讲美国的前总统川普，那一摆要求台湾提高国防预算的比例，如今到退休的将军提议，一旦将军人的退休金为退伍费调整到国防预算内底，提升消费的数字，也符合美方要求。整个大环境的改变，我想如果政府的决策是把我们的退休金要变回国防部，我想我们都会配合整个政策的执行。新年度高达659亿退休金的预算，那改变到国防部内底。新年度的军费将会为原本的6470亿提高到大概7700亿。 整体预算的比例，卖为原本的2.45%提升到2%。国防预算的提高是因应国防的挑战跟威胁，我们不是要讨好谁，达成谁的期望。制度上也都是非常的完整。那如果再回归到国防部，在国防部的总预算里面膨胀了，所以这个是不好的。调业立委当即反对，毕竟预算牵涉到国防安全，未当无谨慎。是讲含调整消费的数字来比，变作实际增强战备，这是建军的主要目标。 Hello， 我是林明瑞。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